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此视频。这是我上下上皮条做出的效果。今天我给大家做一下跑弯型的视频效果。昨天晚上有人说弯的能不能跑，现在我给你们演一遍。这个如果说不加装工具，你是完成不了的，因为它是上下都需要0.1。今天上午8点直播，欢迎你们来到直播间，我详细给你们介绍我的小工具。8点准时开播，我在直播间等你。看好了给个双击，关注我。